雅野和莲子第一次碰头，地点是那个狭窄的电梯里。当时他正忙着清点刚买的蔬菜，突然一声巨响，电梯的灯闪了几下，接着一片漆黑。他和旁边的美女对视了一眼，气氛顿时变得既怪异又尴尬。雅野紧张的手足无措，只好自言自语来平复下情绪。好不容易冷静下来，突然想起来忘记买老婆叫买的香菜了。结果一说到香菜，那个沉默的美女突然开始话痨起来。她对香菜的喜爱简直是滔滔不绝，雅野完全无法感同身受。他头脑里全是满满的香菜的冬阴功汤。其实他更想吃的是简单的盐烤秋刀鱼。就在两人聊得欢的时候，电梯突然又动了。意犹未尽的他们只能说再见。但就在电梯门要关上的那一刻，美女那一抹魅惑的微笑让雅野的心跳都漏了一拍。可好景不长，他一想到即将面对的香菜满汤，心情顿时低落，只能无奈的干吃白饭。还好有贴心的女儿把香菇挑出来给他配饭。雅野正感动的想落泪，谁知老婆一句话就让他彻底崩溃了。在家轻微受气就算了，到了学校还得忍受被取笑老土的尴尬。那些爱捣乱的同事看雅野总是一本正经，建议他解开几颗衬衫纽扣放松放松，否则脖子都快被勒住了。雅野听出来他们其实是在取笑他的刻板，默默的就退出了那场对话。就在他匆忙准备去上课的时候，又偶然遇到了那天让他心动的女生。聊了一会儿才知道莲子和他是同校的，只不过他是大二的心理系学生，而他是历史系的助教。两人随便聊了几句就要分开，没想到雅野的手表突然挂到了他的披肩上。莲子立刻走过来帮忙，弄了半天才把衣服解开。雅野的脸红得像个番茄，眼睛也不知道该往哪里看。等到莲子离开电梯，他才后悔没有多看他几眼。回到家，雅野又遇到新麻烦。他那写不伦小说的母亲在家里高声朗读他的新作，妻子脸上写满了无奈，紧紧捂住了女儿的耳朵。考虑到孩子的心理健康，雅野赶紧让妈妈小声点，但他正得意忘形，根本听不进他的话。他实在无法眼睁睁看着母亲影响女儿的纯真，态度变得坚决起来，一把就关掉了老妈的电脑。妻子带着女儿也离开了房间。本来以为老妈写完就能停一停，临走前他突然问雅野是不是这辈子只和妻子玩过扑克。得知答案后，他开始嘲笑雅野的死板，说他一点也不性感。雅野对老妈的戏弄很在意，为了证明自己依旧有魅力，他解开了睡衣的几个扣子，露出了那不太好看的胸腹，试图激起妻子的情欲，但他眼睛却一直盯着老妈的书，完全没想亲热的意思。本来周末终于能在家休息一下，妻子却说要招待朋友，崔雅也去上他报名的盆栽课。没想到的是，他又遇到了莲子，真是巧的不能再巧，他竟然也报了同一个课程。电梯坏了，两人只好走楼梯。莲子突然展开了撩拨攻势，非要给雅野起个昵称不可。真是巧合呀！盆栽课后在便利店又碰到了雅野，他就主动邀请他一起吃晚饭，还拿他爱吃的秋刀鱼当诱饵。雅野还在犹豫的时候，莲子就牵起了他那粗糙的手，就这样毫不在意地走向大街。席间，莲子跟雅野说，他妈妈曾说过，如果3次偶遇同一个人，那人可能就是命中注定的那个人。他觉得他和雅野就是这样的缘分。莲子突然不笑了，一直到跟雅野道别，他都没缓过情绪。他越想越觉得不甘心，就在两人渐行渐远时，突然叫住了他。只见莲子小跑过去，二话不说，在他唇边留下一吻。雅野心虚的回到了家，一进门，老婆就热情的迎接他，还说早就准备了他最爱的秋刀鱼。他一回头，看到女儿正锐利的盯着他。雅野一听这话就慌了，怕是留下了莲子的吻痕。听女儿说不是脸脏，而是衬衫上沾了酱料。雅野更加慌张了，就为了掩盖和漂亮的莲子吃过饭的事情，他手忙脚乱的解释说刚和老友吃饭，说酱汁是不小心沾上的。妻子疑惑的看着他的异常举止，然后突然靠近了一些。接二连三的事情让雅野快要晕过去了。自从莲子吻了他之后，他不时的摸着自己的左脸发呆，那种又怀念又纠结的感觉让他很受折磨。正当他决定要强迫自己忘记莲子时，莲子竟然堂而皇之的出现在他办公室。雅野担心他会说漏嘴，赶忙把他请进了自己的房间，但同时故意保持着门打开，因为如果被同事误会，那就更难解释了。只见莲子掏出一盒饼干，直说这是为了答谢他上次请他吃饭。雅野看到门外围观的同事们，立刻拒绝了他的好意，还大声澄清他们只是单纯的师生关系。但莲子胆子真大，直接往他怀里钻。他无奈之下只好赶紧收下，然后驱赶了门口围观的同事。但莲子并没有就此打住，他的目光落在雅野喝过的咖啡上，不听劝阻，把剩下的咖啡一饮而尽。一向老实的雅野根本不会销毁证据，结果那盒饼干回到家就被女儿翻了出来。他急忙解释说是同事送的伴手礼，又赶紧补充说那同事是男的。幸好妻子反应迟钝，没看穿他那破绽百出的谎言。躲过一劫的雅野心里依然不平静，只因为想到莲子为他排队买饼干的辛苦，他就心跳加速。自从得知莲子也报了同一个盆栽课，雅野不等老婆催，自己就早早的出门了。他特别珍惜和他相处的每一刻，哪怕莲子只是随便打个招呼，他都乐此不疲。甚至他开玩笑打他一下，他还会忍不住摸摸胳膊偷笑。但他毕竟是个已婚男人，所以当莲子再次邀他吃饭时，雅野只能委婉的拒绝。回家看着妻子和女儿，他感到一阵自责。为了保持和妻子的关系，他决定再次主动采取行动。
为了和喜欢的教授间接接吻，莲子把他喝剩的咖啡一口气喝完，还留下了红唇印。雅也被聊得心痒难耐。正当他犹豫是否要屈服于这小妖精时，一个爱闹的同事让他意识到自己不能沦陷。雅也说到做到。当莲子下次主动找他时，他不再犹豫，而是明确告诉他自己是有家室的人，希望他能自重。莲子的脸色顿时阴沉下来，但他没有再纠缠。在为之前的亲密行为道歉后，他便转身离开了。与莲子明确划清界限之后，雅也并没有感到想象中的轻松，反而觉得空空如也。看着莲子跟同龄的帅哥谈笑风生，他甚至感到了深深的自卑，觉得自己年纪大了不配他。正当他决心彻底忘记莲子时，他的婚姻生活却出现了问题。因为买了个不合尺寸的烧烤架，妻子把他狠狠地责骂了一顿，越说越激动，甚至开始批评他内向老实的性格，抱怨他下班就宅在家，不懂得扩展社交圈。为了改变自己，雅也第二天就参加了盆栽课的聚餐，同时也希望能再次见到莲子。谁知道聚餐快结束时，莲子才出现，一到就被那些老头子围住了。雅也根本插不上话，他只好独自喝得酩酊大醉，失意地坐在公园里发呆。就在这时，背后突然传来熟悉的声音，原来明天是莲子20岁生日，这也意味着过了12点，他就能合法喝酒了。为了庆祝这一刻，他希望雅也能陪他喝几杯。雅也怎能抵挡住女人的撒娇攻势呢？立马跑去买了最贵的香槟，还特意在0点时放了烟花为他庆祝。莲子刚喝完一杯香槟，巡逻的警察就发现了他们，两人只好赶紧收拾起长椅上的狼藉。他们边跑边感到无比兴奋，感觉就像是热恋中的情侣。但雅也没想到的是，当晚他们竟然一起睡在了同一张床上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迷迷糊糊地环顾这陌生的房间，直到看到身边熟睡的莲子，雅也这才从昨晚的酒醉中清醒过来，急忙找到自己的手机，手机里全是妻子发来的消息。但既然事情已经发生，他只能先穿好衣服，再去面对即将来临的风暴。正穿到一半，莲子衣衫不整地走了过来，雅也不敢乱看，低头问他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没想到这话一出，莲子就委屈地哭了起来，边哭边骂他是个不负责任的男人。雅也不知该如何是好，当场就懊悔地磕头道歉。他的夸张反应竟让他笑了起来。他让雅也转过身，他要换衣服。尽管身穿宽大的白色 T 恤显得更纯洁，但雅也此刻根本没有心情去想其他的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弄清楚他们到底有没有那啥。莲子却不直接回答，反倒是轻松地问他要不要吃早饭。没有得到答案的雅也只好回家先应付老婆，下次找机会再问清楚这事。大学教授醒来发现旁边躺着个光溜溜的学生，但因为昨晚喝多了，他忘了自己们到底有没有玩牌。而莲子也不肯明说，只是在他头发上狠揉了一通，还说这是应对老婆的小伎俩。雅也急匆匆地跑回家，按照莲子的方法向老婆解释了昨晚没回家的原因。果然老婆没怀疑，但女儿敏感地嗅到了他身上的异味。老婆一听就变了脸色，凑过来一闻，果然闻到了陌生的香味。雅也急忙思索对策，但怎么也想不出莲子那么完美的借口，最后只能找借口去洗澡，逃到浴室。除了担心老婆发现自己的出轨，雅也还担心莲子会不断纠缠。看到莲子突然出现在课堂上，他脑海里马上编排了一出大戏。尽管这都是幻想，但那种心惊肉跳的感觉非常真实。当晚他神神秘秘地关上房门，开始向老妈讲述自己有个同事的故事，希望他能帮忙分析昨晚他们到底有没有打牌。可是老妈还没给出答案，妻子就突然冒出来了，认真地说出了自己的分析结果。他断定他们肯定有什么事，说完还痛骂雅也的同事是个坏蛋。但老妈看法不同，她觉得出轨也是恋爱的一部分，不应该过分批评。雅也看到两位女士又要争论，赶紧把老妈送出了门。临走前，老妈才慢慢给出了答案。雅也总算放下了心，可莲子对她的热情更甚了，竟然在楼道里等着给她送咖啡。雅也装作没看见，直接绕开了。莲子紧接着追到了他的办公室，没办法，他只得再次强调自己已有家室，不能再犯错。但这次莲子没那么容易放手，他坦白那晚没发生什么，因此雅也不用急着划清界限。这次雅也决心要回归家庭。下班后，他特地为妻女买了小蛋糕作为饭后甜点。妻子觉得他的行为很奇怪，但没多说什么。第二天雅也刚到校，妻子就来敲了办公室的门。原来妻子发现雅也忘记带手机了，特意抽出时间送过来。在这期间，他碰到了雅也之前提过的那个渣男同事，直接当面指责了他，还警告他别带坏她老公。同事心里虽然爱搞事，但他从没对雅也倾诉过什么。看到一旁的雅也满脸通红，汗流浃背，他立刻明白了是怎么回事，于是挺身而出，替雅也背了这个黑锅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雅也刻意避开莲子，不小心和他同坐了一次电梯。他急忙跑出去改走楼梯，一发现莲子来上课，他就尽量避免和他对视。正当他以为莲子会死心，办公桌上突然出现了一罐咖啡，还附带一个爱心便签。他气愤地找到了莲子，严厉警告他不要再搞这些暧昧的事。可莲子显然不打算就此罢手。新闻上突然爆出校花向中年教授表白被拒，尽管如此，莲子并未放弃，他当即施展了一系列的美人计，先是紧紧抱住雅也，然后又深情地向他表白。看到雅也毫无反应，他直接大胆地吻了上去。这次雅也彻底慌了神，他手里的伞顺势掉了，开始沉浸在暴雨中的亲吻。
数秒后才回过神来。雅也本以为莲子只是闹着玩，没想到他是认真的，还说那些偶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但雅也真的放不下家里的妻子和女儿，面对莲子不断的交往提议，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最后只能灰溜溜的逃离现场。回到家，雅也花了好久才平复情绪，决心下次见面一定要坚决拒绝他，让莲子彻底放弃。但雅也没想到的是，莲子的出现竟然扩展到了他的家人。看到雅也妻子的购物袋破了，莲子马上借给他自己的袋子，还帮忙捡起掉落的水果和蔬菜。虽然他们不认识，但莲子的热心让雅也的妻子很感动。晚上闲聊时，妻子把这事告诉了雅也，还感叹世上好人还是多，连女儿因为那位美女姐姐喜欢吃胡萝卜，竟然改掉了挑食的习惯。雅也哪知道那位好心的美女就是莲子。自从那场雨中的告白后，莲子就像突然消失了一样，她在学校再也没见过她，发的消息也没得到回应。正当她感到困惑的时候，偶然听到莲子的闺蜜说她生了场病，这2天一直在家里休养。雅也听了，开始担心莲子的健康，犹豫了好一会儿，她决定去莲子家看看她，同时打算借此机会明确表态，表达自己想回归家庭的决心。但当她看到莲子那么虚弱，本来想说的话硬是没说出口。看到这样的她实在不忍心再伤害，想了想，决定只送点食物就赶紧离开。莲子却不舍得抓住了她的手，雅也意识到不妥，赶紧把手抽回。正当她准备离开，莲子却借口让她帮忙开罐头，让她留下。雅也费了好大劲都没开。莲子尴尬的说她可以先吃别的。雅也意识到这里不宜久留，坐了一会儿就打算离开，但对上莲子那双泪眼，他的感情马上压过了理智。他对妻子撒谎说今晚有急事回不了家，为了保险还让同事帮忙找借口。安排好一切后，他才安心留下来照顾莲子。在雅也的陪伴下，莲子终于睡了一觉。醒来后他已经好多了，尽管如此，他还是贪心的，希望雅也能再陪他多待会儿。见雅也没回话，他抱歉的说自己刚才只是开玩笑，让男人不必介意。其实雅也心里也没多想回家，就连生病了他还是挺活跃，总是巧妙的让已婚男士和他有些小接触。雅也注意到莲子的手放的有点过界，忍不住咽了口水，然后有点尴尬的躲过了他那炽热的眼神。莲子明白他不想更进一步，聪明的放开了手，让他离开了他的家。雅也拖着沉重的步伐走在路上，脑海里不停回放莲子那诱人的举止。要是他没结婚，肯定会直接上钩，但为了保护家庭的幸福，他得尽力消除他留在自己身上的香气。在烤肉店的浓烟和同事的掩护下，雅也成功掩饰了自己去过莲子家的事。可是第2天，同事就让他还这个人情。原来那个爱玩的家伙最近勾搭上了新来的美甲师，打算让他练手，就顺便让雅也去店里做个美甲。雅也刚洗清了嫌疑，却发现平时不怎么打扮的妻子竟然也做了美甲。他迅速伸出手，眼里闪过一丝不安。雅也起初并没有太在意，但几天后，当他提议要隆重庆祝他们的10周年结婚纪念日时，妻子突然说要回老家参加高中同学聚会，希望能把庆祝活动往后推1天。表面上雅也欣然接受了妻子的提议，但心里却不由得猜疑她是不是想见前男友。还记得多年前刚认识小丽的时候，她和高中时的男友正甜蜜热恋，那时的自己只能旁观。本以为这对恩爱的情侣毕业就会结婚，没想到小丽突然被甩了，而条件一般的雅也机会来了，最终赢得了婚姻。但这期间，小丽从没真正对他说过喜欢，这或许是雅也会被莲子吸引的原因。到了结婚纪念日那天，打扮得特别漂亮的妻子带着女儿回了老家，雅也一个人留在空荡荡的家里，感觉特别孤单。但在这样的时候，他更得坚持住。莲子的电话他统统不接，莲子提醒他去上盆栽课，他也坚决不去。晚上实在睡不着，就出门散步，绝对不能让自己越界。但不知怎么的，雅也不自觉地走到了他们曾经庆祝莲子生日的公园，在那儿徘徊了许久，又爬上了他们曾经一起狂奔的天桥。可能是命运的安排，他无意抬头，竟然看到莲子也在这里。两人远远地相望着，各自惊讶。良久之后，雅也尽力抑制住思念，转身就要离开。莲子一看情况不对，急忙追了上去，结果一脚没站稳，从楼梯上摔了下去。雅也本能地把女人护在自己身下，这下子虽然让她免了大难，但自己手上擦破了皮，坚持要帮雅也处理伤口。莲子把她带回了她家，包扎完后，莲子又开始了新一轮的表白。尽管雅也口头上拒绝了她的情感，但身体却很诚实地和她睡在了一起。美女虽然闭着眼睛求吻，但这老男人还是缩了回去，因为他只剩2分钟就要错过末班车了。美女笑着说，这下正好，反正也赶不上了，不如就住我这儿。话虽这么说，但莲子怎么会放过这个机会呢？一上床就开始对雅也说些挑逗的话。莲子得到回应后高兴得不得了，她激动地抓住了雅也的手。雅也一直坚守的理智快要崩溃了，她回想起和莲子相识以来的种种，积压的情感终于爆发了。风流一夜过后，雅也被后悔的情绪淹没，她不断向莲子道歉，试图减轻自己的罪恶感，但莲子觉得他们是心心相印的，没必要一直道歉。说完，他就给雅也冲了杯咖啡，帮他平复情绪。雅也喝完咖啡，带着复杂的心情回家了。妻子发来的自拍一看，他的心里就乱成一团。为了缓解对家人的愧疚感，他全副武装的开始做家务。
把房间打扫得干干净净。妻子回来看到雅也突然变得这么勤快，一时之间感动得不行。当晚就做了顿大餐，补过了昨天的结婚纪念日。身为初犯的雅也不知道该如何处理这两段关系。和老婆在一起时，他总是心虚得很，就连面对面吃个饭都忍不住全身发抖。在学校看到莲子时，他更是语塞，眼神飘忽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莲子感觉到了他的慌乱，像平时一样跟他打招呼，这才稍微缓解了那尴尬的气氛。同事看雅也心事重重，马上猜到他和那小妖精有了点什么。作为多次出轨的过来人，他语重心长地告诫雅也，千万别事后去向小三道歉，因为那种假惺惺的行为只会伤人。雅也刚松口气，莲子又开始约他下次见面。他其实只想尝试一下，从没想过要持续这段不道德的关系。正当他准备拒绝莲子时，老妈突然深夜来访，打断了他的思考。原来他刚写完一本关于不伦的小说，迫不及待想和雅也分享他的激动心情。雅也夫妇为了帮老妈庆祝这一喜事，于是陪她喝了几杯。送老妈回家的路上，雅也意外发现她把多个男友的名字都改成了水务局这样的机关单位。她灵机一动，决定也学这招。回家后就把莲子的名字改成了一个书店的名字，这样老婆就发现不了他出轨的线索了。转眼又到了他的周一盆栽课，在莲子的连番催促下，雅也终于回到了课堂。莲子看到自己喜欢的人回来了，心情特别好。课一结束，他就找借口把他骗到家里修音响。音响修好后，他也不让他走，兴高采烈的开始分享甜点。雅也万万没想到，送来的铜锣烧竟然是他妻子送的。几天前，妻子把莲子借的购物袋还给他，顺便送了一盒铜锣烧表示感谢，还说这是她丈夫最爱的。不知道这竟成了他们交流感情的工具。莲子拍了一张雅也吃铜锣烧的照片，直夸他是个高颜值的帅哥。雅也虽然不理解他的审美，但还是被夸得乐呵呵的。暧昧的氛围慢慢弥漫了整个房间，两人不知不觉中越靠越近。正想亲吻眼前的美女，突然一阵手机铃声把他们吓了一跳。莲子听说是她闺蜜来找她，连忙找借口推脱。她真怕朋友发现家里藏着个男人。就在这时，雅也不争气的打了个喷嚏，立刻引起了闺蜜的好奇。下一秒钟，闺蜜就按响了莲子家的门铃。莲子没来得及多想，急忙催促雅也找个地方藏起来，然后赶紧把男人的鞋扔进洗衣机。本来想快点让闺蜜走的，但她不听解释就冲了进来，还开始仔细检查房间的每个角落。原来她最近注意到莲子和她男友走得太近，怀疑他们俩背着她有一腿。刚才一听到男人的喷嚏，她的危机感就爆棚了。她以为她男友在这里和莲子偷情，所以急匆匆的来现场抓奸。看到房间没什么异常，她稍微放心了一点。但下一秒，雅也的手机突然响个不停。闺蜜一听就知道那铃声不是莲子的，雅也以为自己这下完了。莲子临危不乱，连忙编了个谎，说那手机是公寓管理员的，说管理员刚才来家里驱虫时不小心落下了，她待会儿会还给他。闺蜜没有再追问，而是直接说出了自己来这里的真正原因。得知这女人担心自己勾搭她男友，莲子严肃的保证自己已经心有所属了，对朋友的男友一点也不感兴趣。闺蜜一听这话，立刻不再怀疑，开开心心的和莲子告别。雅也虽然躲过一劫，但心里并不轻松。虽然她只和莲子那么一次，但现在每次回家她都得从头到脚喷上除味剂，还得给妻子和女儿带点甜点，一方面掩盖他的出轨，另一方面补偿家人的内疚。经验老道的同事看出了他的困境，提醒他要悬崖勒马，现在还来得及，因为一次根本算不了什么，第二次才算正式出轨。雅也听后深有感触，心想自己得赶紧收手。可第二天他还是不由自主的去了莲子家，还津津有味的吃起了他做的爱心年糕汤。吃完后，莲子开始了双管齐下的诱惑。他先撒娇，让雅也以后单独时叫他昵称，然后主动抓住了他出汗的大手。就在雅也准备缴械投降的时候，突然想起同事的提醒，他不想做出无法挽回的事，连滚带爬的逃出了莲子家。回到家，妻女兴奋的告诉他，他们抽中了一个大礼包，是一堆鲜肉，打算周六在家搞个烤肉派对，希望雅也那天能翘掉盆栽课。雅也真不想错过和莲子每周的约会，但看到妻女期待的眼神，只能答应他们，然后赶紧告诉莲子那天他不能来上课。巧的是，莲子那天也不能来。雅也怎么也想不到，莲子不来的原因是为了去他家的派对。妻子竟然请了小三来参加烤肉派对，吓坏了他。但他完全不知道两人的事。雅也万万没想到，他们全家都这么喜欢莲子。几天前，莲子借给他妻子一个购物袋，给他留下了美好善良的印象，连女儿都把他当成偶像。为了更接近这位漂亮的大姐姐，还热情地邀请她来家里参加聚会。而莲子是到了才知道，自己暗恋的教授竟然是这家的男主人。他知道不能让不伦关系曝光，所以只好说他和雅也只是普通师生，这样总算糊弄过去了。但那位经验丰富的同事却敏感地感觉到了雅也和莲子之间的微妙，主动变成了雅也的出轨导师。他建议雅也对来访的莲子热情一些，这反而不会让妻子起疑。雅也觉得有道理，硬着头皮走向女士们，谁知一开口就出了洋相。雅也拼命用尴尬的笑容掩饰自己的慌张，他不敢多说一个字，只能复杂地看着莲子和妻女越来越好，事情越来越乱，简直没边了。写作育碧的妈妈不请自来了，不管阻止，坚持要参加这次聚餐。她刚坐下没多久，
同事马上就认出他是那位有名的小说家，立刻激动地表达了对他作品的迷恋。为了保护女儿的纯真，雅也赶紧把他们俩拉进屋里。没想到他们俩很快就手拉手了，还开始分享自己的恋爱故事。事情还没结束，妻子知道莲子的好友和男友有争执，立刻建议叫男友过来，想借聚会缓和气氛。妈妈和同事看到好友不停地给男友夹菜，而男友虽然不爱吃，还是接受了，直言这样的关系难以为继，因为他们本就不平等。同事听不下去了，差点当场揭露雅也的出轨。虽然他还是留了情面，但莲子作为第三者终于忍不住了，找了个借口急忙逃离了这让人窒息的场面。这次烧烤让他深刻感受到自己在不知不觉中破坏了别人的家庭，内心的愧疚感也急剧增加。更糟的是，好友偶然听到雅也手机铃声，意识到那天藏在莲子家的人就是她。第二天，闺蜜专门找到莲子，问她是打算抢走雅也，还是只保持暧昧。莲子却一头雾水。在另一边，雅也因为要出明年的试题，被同事带到乡下的温泉旅馆，一是为了保密，二是远离市中心，更容易集中精神。谁料第一晚就出了大事，一位美女丢了贵重物品，当场就要把小偷抓起来。雅也看着眼前这对腻歪的男女，难以置信。如果他没猜错，这女的肯定是同事的新欢。同事没遮掩，确认了雅也的猜测，然后就带着美女快回去了。原本说好一起出题，现在全落在雅也一个人身上。正当他专心出题时，莲子突然发来消息，说想见他一面。雅也只好抱歉地说他现在在乡下，无法去赴约。说完继续埋头工作。没想到的是，莲子不远千里赶到了这家酒店，还带来了慰劳他的甜点。雅也既惊喜又害怕自己无法自拔，为了和莲子划清界限，他故意表现得冷淡，还不断暗示他自己已经不喜欢他了。莲子一看这情况，心情直接冷到了底。趁雅也去泡茶的空当，他悄悄离开了酒店。雅也发现莲子离开后，心里挺不是滋味，他担心他在乡下会走丢，便冒雨四处寻找。这期间，他越来越清楚自己已经离不开莲子。莲子好像感觉到了他的心意，突然出现在雅也面前，一字一句地表达着对他的喜欢。雅也就带他回了酒店，贴心地给他披上了保暖的毯子。看着眼前楚楚可怜的他忍不住把他搂进了怀里。正当两人准备更进一步时，妻子突然敲门，雅也顿时慌了。情急之下，他把莲子关进了卫生间，连同鞋子一起扔了进去。妻子见他这么久才开门，心生疑窦，递给雅也夜宵后就要进来查看，但被雅也以房间太乱为由挡在门外。无奈之下，妻子只好大声转移他的注意，这才悄悄溜进屋里。他细查了一番，没发现什么异常，最后目光锁定在了卫生间。然而雅也以滑稽的借口挡住了他的去路。就在雅也紧张地等待着命运的裁决，妻子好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走出了门，向雅也挥手道别，然后离开了酒店。雅也疑惑地打开了卫生间的门，却怎么也找不到莲子的踪影。这时候浴缸里突然传来了声响，他急忙赶过去一看，发现莲子早就机智地换了藏身之地。两人对视一笑，总算是大松一口气。从那天起，雅也就不时地偷偷和莲子去吃饭，享受那种刺激的小幸福。然而在一个看似平常的早晨，妻子在送雅也出门上班时，突然冒出了这么一句话。原来妻子那天并没有空手而归，恰恰相反，她其实在卫生间找到了决定性的证据。妻子的突然提问让雅也心惊胆战，整个上午他都在回想自己到底哪里出了错。中午他战战兢兢地打开便当，生怕妻子会在饭菜里做手脚来报复。经历了一番惊魂的雅也打算和妻子好好谈谈，坦白这段时间的不忠行为。然而同事却强烈建议他不要这么做，并且就算被抓到出轨的证据，也坚决不要承认，千万不能低头道歉，否则妻子知道真相后肯定会伤心欲绝。就在雅也还在听同事的那一大堆奇谈怪论，同事突然话锋一转，又提醒他赶紧查查妻子有没有回娘家，这通常是女人发现被背叛后的标准反应。雅也一听这话，立刻心神不宁，马上拨通了妻子的电话。果不其然，电话一直无人接听。他心急火燎地冲回家，一到家门口就感觉不妙，因为家里一片漆黑，一点灯光都没有，这确实像是离家出走的迹象。雅也满头大汗的一个房间接一个房间的开门查看，抱着最后一线希望去找妻子和女儿。看到雅也回家，妻子还是像往常一样叫他吃饭，吃完饭还贴心的给他泡了杯去油腻的茶，好像早上那番对话根本没发生过。想到白天同事的忠告，雅也赶紧打消了坦白的念头，决定装作什么事都没发生。谁知道一觉醒来，妻子和女儿都消失了。雅也四处寻找，房间每个角落都不放过，最终只找到妻子留下的早餐，还有一本教他做家务的笔记本。雅也在马路中间跪了下来，对自己的所作所为深感懊悔。就在他犹豫是否应该向妻子坦白的时候，门铃突然响了起来。雅也以为是妻子和女儿回来了，兴冲冲地跑去开门，谁料到竟然是老妈突然来访。雅也心烦意乱，想把老妈打发走。老妈直截了当地揭露了他和莲子的外遇，还说这事儿媳妇亲自告诉他的。原来婆媳俩虽然看似不和，其实每周都聚餐聊天，而且从雅也第一次和莲子出去的那天起，妻子就已经感觉到了不对劲。她并不是那么生气，更多的是感到遗憾，遗憾自己不能让雅也改变。她决定等雅也主动承认出轨，
并在他和莲子之间做出选择。所以昨晚他像往常一样在家等他。没想到雅野一言未提。雅野听到这些更加后悔不已，想到自己之前还想糊弄过去。与此同时，莲子已经好几天没见到雅野了。原本约好在图书馆一起吃饭，她却迟迟不出现。闺蜜的男友却不请自来，劝莲子放弃已婚的雅野，投入他的怀抱。不料这一幕全被闺蜜看在眼里。虽然她知道莲子无辜，心里还是觉得很不爽。于是她编辑了一条关于莲子和雅野偷情的爆炸新闻，一旦发布，肯定会让两人声名狼藉。犹豫了半天，她最终还是没能按下发送按钮，反而把这消息存进了草稿箱。莲子完全不知情，她坚持不懈的终于打通了雅野的电话。没想到他一开口就爆出了个震撼新闻。莲子还没缓过劲来，雅野的妻子就主动联系了他。妻子气势汹汹的找到了丈夫的情人，但她并没有挑起争斗，而是提出了一个简单的小游戏，两人轮流列举雅野的优点，谁最后说不出来就算输，输家得答应赢家一个请求，而且请求什么都行。莲子自信满满的接受了挑战，毫不犹豫的列举了雅野的3个优点。雅野的妻子也不甘落后，迅速做出了回应。但到了下一轮，两人都想不出雅野的第4个优点，反而开始一起吐槽他的犹豫不决。这场较量最终以平局告终，他们笑到几乎停不下来。即便如此，他们仍未放弃争夺雅野的决心，所以决定权又回到了那个男人身上。几天后，意气消沉的雅野突然接到了同事的电话，他从沙发上一跃而起，得知莲子怀孕了。雅野马上买了礼物，匆匆赶到莲子家，看到莲子穿的很少，他赶紧拿出厚毯子给她盖上。注意到她光着脚，他就到处翻找，拿出一双长袜。没想到莲子突然让他停下来，意识到是同事搞的鬼。雅野赶紧向莲子道歉，为自己的冒失行为。莲子想到雅野这么在乎他，不由得笑了。这突然的亲近让雅野有点不知所措。正当他以为莲子又要勾引自己时，莲子却告诉他下周要出国，希望雅野能和他一起。这消息让雅野吓得一愣一愣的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看到这样的雅野，莲子说他会给他1周时间，到时候请他一定要给个答案。雅野感到前所未有的纠结，选莲子就意味着要离婚，选家庭就得放弃这份感情。看他犹豫不决，母亲直接拍下了结婚申请。经过一夜的深思熟虑，雅野终于做出了决定。第2天的盆栽课后，他把莲子单独叫到一边，鼓足勇气告诉了他自己的决定。莲子知道自己输给了雅野的妻子，只能伤心的转身离开。而离家出走的妻子仿佛感知到了雅野的答案，他的妻子当晚就回家了。面对雅野迟到的道歉，他心里虽然不舒服，但最终还是选择了原谅他，因为他永远记得被最好的朋友抛弃后，一直在他身边的雅野。历尽坎坷的两人终于和好如初，妈妈也借此机会宣布了自己即将再婚的消息。但新伴侣的身份确实让人意外。不过无论如何，雅野重新回到了这个幸福的小家庭。不过1周刚过，即将出国的莲子又联系了他。在妻子同意后，雅野去见了莲子最后一次，没想到他竟然又突然吻了她。